白露季节后，气温也是渐渐的降了下来，而且空气中也感受到了明显的差距，越发的干燥，很容易引起呼吸道的不舒适感。那很多人都是在这个时候一不小心就中了坏记的魔咒，什么感冒咳嗽的病症都找上了自己，有时候还会卡痰。不过入秋后确实也会咳嗽痰多，所以我们要常吃这种蔬菜，每周吃上2次，降到润肺，即止咳又能化痰。不信的大家就试一试了。这俗话说是有3分毒，所以比起吃药来说，怎么进行食疗是最安全可靠的。那想针对秋季化痰止咳来说，这种常在水边的西洋菜就是很好的选择，俗称就是叫豆瓣菜。那在我们全国各地都是有的，没有地区差异。这种西洋菜在两广地区是经常作为蔬菜栽培的，而且它还可以入药，有着很好的利尿解热的功效。这个西洋菜味道是稍微有点苦又有点回甘的，它就具有降燥润肺化痰止咳的疗效，而且这种蔬菜是肺痨的最佳食物，所以豆瓣菜就有了一个天然清燥润肺的美称。那入秋后常吃这种蔬菜，对呼吸道有很好的保护作用，像什么容易出现呼吸系统不舒适的人，平时就可以经常吃一些。除此之外，这种蔬菜中含有一个叫异硫氰酸盐的物质，这种物质验证有防止癌细胞增长的作用，尤其是在预防乳腺癌这方面很有帮助，还可以帮助成功的乳腺癌患者恢复健康。那有这方面忧虑的人，不妨在平时多吃点这个蔬菜，但是不要太过于依赖于它哦，毕竟只是起到一个帮助的作用，不能根治你的病状，所以不要太过于盲目。那西洋菜的做法也是有很多做法的，也没有特别多的顾虑，平时在家中可以进行清炒，也可以煲汤。那这个蔬菜和猪骨或者是鲫鱼在一起煲汤是非常提鲜的，自己喜欢怎么吃那就怎么做，随心所欲，不要太拘束固定思维。不过不会做饭的小伙伴们还是要老老实实的照着菜谱上面的做法来做哦，用量也要自己相对严谨的把控一下才行，不然做出来的黑暗料理可是没人敢吃的哦。喜欢的文章可以收藏并且关注哦。最后祝大家身体健康，生活愉快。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别忘了按赞哦。